Harvest Festival is one of the traditional festivals of the Lisu ethnic people. In Simao district of Pu'er city in Yunnan province, every family of the Lisu ethnic group celebrates the annual rice harvest by tasting the newly harvested grain. 我们历史从8月这个20多号以后到9月10号左右，这几天的年食要收回来了，大家都带了这个很高兴的心情。一个寨子有啥几家相互帮忙打谷子，逐渐到就我们的历史村那个收获节。 来到这个地块以后，大家喝上一口这个茶水，女的呢铺了一块这个布，他们就专门堆了那里去专门去裹，然后又差不多裹好了一大块肉，那呢又抬回到这个女方这边呢，他们铺好的这块布在上面，然后女的去专门的拿2只脚过来搓，最后。 因为女的可能她的有些力气不够，我们男的觉得为了我们这个生活更好，我们做些粮食，最后拿这个又来一个柜子，继续这个烤到哈头搓下去的，还剩下的一部分呀，1颗8颗子全把它烤丢下来。 然后收回来了以后，大家背回到家头里面，主人家要感谢他们来帮忙的做茶，然后把子女娃娃去叫他来，把打烂的谷子，因为谷子是现时的打烂，这个还没干的时候呢，为了大家吃噻，对这个洗那个洗米，支那个大锅，烧来的火，然后把这个谷子打过来的谷子这个撒下头，准备撒草，给它焙干。 焙干好了以后，又拿出来到这个搓堆，拿人去做那个搓堆了嘛哈。搓好，然后拿簸箕去筛这个，咔咔筛过来就开始煮吃。煮吃嘛，大家你吃点我吃点，大家高高兴兴的，明年的收成更好的。